当我们谈到奇怪的事情时，很少有什么比起在安静的夜晚听到天花板上传来的不明脚步声更让人觉得不安的了。这是一个发生在一栋普通大楼里的故事。这栋大楼有10层楼高，而我们的故事主角今天他就住在其中的9楼。他的家庭生活本来应该平静无波，直到某一天，他开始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这一切都从楼上的一对老夫妇和他们家里的一个孩子开始。大家好，我是布莱德瑞。楼主亲身经历了这一切，楼主的家庭和楼上的老夫妇有着微妙的邻里关系，而那对老夫妇的女儿时常带着一个小男孩来拜访他们。起初，楼主并没有太在意这些，直到有一天，楼主开始听到了天花板上传来的奇怪脚步声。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些声音变得越来越频繁，也越来越古怪。故事的发展让我产生了许多疑问，也让我感到不安。我不得不开始怀疑这些声音的背后是否隐藏着一些不为人知的秘密。接下来我将以第一人称的视角为你们讲述这段离奇的经历。我家位于一栋10层楼高的大楼中的9楼，楼上住着一对有钱的老夫妇，我们之间也只是偶尔寒暄打个招呼的关系。我经常看到那对老夫妇的女儿，她带着一个年龄在幼儿园左右的男孩子来拜访他们，我想这应该是他们的孙子吧。有一次我和老太太一起乘电梯，她非常优雅地微笑着对我说，因为小朋友经常来这里玩，如果他的脚步声打扰到你们了，真的很抱歉啊。的确，到了晚上，我们常常能听到从天花板上传来的孩子啪嗒啪嗒的脚步声。但是由于我家里也有个小弟弟，我觉得这样相互之间应该没什么影响，所以我并没有太在意。过了5年，那个小男孩依然经常来我们楼上的老夫妇家，而我们也习惯了听到他的脚步声。有一天，我独自在房间里做着大学的报告，一不留神就到了凌晨3点。我决定休息一下，剩下的明天再做。当我关上电脑的那一刻，我突然听到了从天花板上传来啪嗒啪嗒的脚步声。那一刻，我突然意识到，也许是因为习惯了而没有特别注意到的原因，那些碎碎的脚步声总是从黄昏开始，一直持续到深夜。考虑到当初见面时孩子的年龄，那个男孩现在应该也是小学低年级的学生了吧？但是小学生会经常在平日里还到爷爷奶奶家过夜吗？而且小学低年级的学生会在凌晨3点左右还精神焕发地走动吗？这让我感到有些不寒而栗。第2天早上，由于大学课程是从下午才开始，所以我决定继续昨天晚上没有完成的报告。但我总觉得脚步声会影响我的工作。为了避免被打扰，我把电脑拿到客厅里去了。当我正准备从房间里拿电脑出去的时候，我又听见了天花板上传来的轻微的啪嗒啪嗒的声音。我深吸了一口气，我自言自语道，说不用在意它，然后走向了客厅。离开了房间之后，远离了那些脚步声，我在客厅里松了口气。就在这时，突然传来一声巨响，从天花板上传来了一阵非常沉重的脚步声，或者准确地说，是地板被用力踩踏的声音。我被突如其来的声响吓了一跳，感到后脊发凉。脚步声一直是我在房间里听到的，但这时我在客厅里，怎么会听到呢？而且这次的声音和之前完全不一样，似乎拥有某种自我意识。我试图安慰自己，认为这可能就是个偶然发生的事件吧。毕竟报告的截止时间就要到了，我不得不集中精力继续完成我的工作。大约过了30分钟，一切都恢复了平静。但就在那一时刻，门铃响了。
我有些尴尬，毕竟我还穿着睡衣，虽然有些不好意思，但我实在不想这样就出现在别人的面前。也许最好的就是假装自己不在家吧，我这样想着呢，但门铃却再次被摁响了。我开始有些烦躁，但同时又担心，是不是真的有什么重要的事情需要和我讲呢？由于我们公寓的门有自动锁，只有同一栋楼的人才能触发门铃，也许是邻居或者楼上的朋友吧。我走向门口，往猫眼望去，但外面没有人啊，一个人都没有。正当我要离开的时候，门铃又再一次响了起来。我感到不寒而栗，我连忙回到房间换好衣服，匆忙地拿起电脑和笔记本，迅速离开了家去上学。一个人独自留在家里，遇到这种情况谁也受不了吧。后来我也问过我的家人，他们似乎也听到了孩子的脚步声，但除此之外并没有发生什么奇怪的事情。就在我在房间里写这篇文章的时候，天花板上仍然持续着那啪嗒啪嗒声。